干得不错，继续努力。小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来干什么？你这个臭不要脸的，竟然敢威胁他为你工作！我砸了你这破烂诊所！顾晨，你发什么疯？快把棍子放下！我不！我警告你，上一个敢威胁我的人，已经被我送去非洲喂狮子了。陆医生，这是场误会，请让我处理，不要报警。报警？我可不会报警。不过你要是再敢惹麻烦，我就把你打断了腿脚丢出去。我保证，他不会的。念，我没事。叶瑶，跟我进来。林大小姐，你搞什么？我可没干什么，我只是来看一出好戏。我警告你，你挖我墙角让我招不到人也就算了，我不计较，但你必须记住，否则知道惹我的下场。到底是谁越界了？你让苏明教授的独生女，医学界的天才小姐，给你干小工。陆医生，你知道这会给你带来多大的麻烦？这是我自己的事，不用你管。笼中养一只金丝雀鸟玩玩而已，是一回事。可要是抓孔雀，是会坐牢的。我的陆医生。林大小姐，我再警告你一次，我的事不用你管。再敢给我惹麻烦，我让你永远都见不到我。你肚子怎么了？被陆警员给打了。话说回来，那个家伙真的是个医生吗？一个医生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，而且还这么冷血？不行，我要告诉我爷爷，然后封杀他。他又不在大医院工作，又不接待普通病人，你拿什么封杀？顾少爷，我们换个玩法。你看，苏念安浑身上下都是陆景渊的痕迹，你还要他吗？我不许你这么说他，一无所有。我一定会从深渊里面把苏念安救出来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是不是喜欢那个恶魔呀？你为什么这么说？你看他的眼神都快吃了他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帮我把念安夺回来，然后你们俩不就有机会见面了？天真的小孩。哎，不要把我当成一个愚蠢的小孩，我很聪明的。放心，我会帮你的。陆景渊身边的位置，只能是我。好的。那小子是你前男友？他叫顾晨。姓顾？这名字怎么这么耳熟？是顾氏的唯一继承人。我就说这名字怎么这么耳熟，原来是顾家的大少爷。他喜欢你，你怎么答应嫁给他？你们苏家虽然也是不错的门庭，可那是顾家，真正的豪门。我对豪门没兴趣。几年前，他们家的保姆给了他一块塞满玻璃渣的蛋糕。你知道那个保姆为什么这样做吗？不过是营造一个救他的机会罢了。你好聪明啊！你是唯一一个听说此事还能把准确原因说出来的人。所谓豪门恩怨，翻来覆去，可不就那么一回事吗？恰巧那天我父亲带着我去见顾老爷子，给他检查身体。我发现不对，算救了他。之后他就一直缠着我，要我做他的新娘。对我而言，他只是一个凡人的弟弟。让我和顾氏大少抢女人，你可真是不简单呢。你怕了吗，陆先生？如果你怕了的话，那我可以解约。啊！我说过，这3年你是我的人，就算是玉皇大帝来，你是我的东西，明白吗？
点击下方链接观看精彩内容。